作为篮球运动员是怎么能找到另一半？因为我没有女朋友，想跟你们请教一下，就比较好奇你们会不会也是在篮球场上的爱情故事？那月子露露怎么跟你求婚呢？没有，我是在电影院里求的，我包了一个电影院，然后拿着、这个、他跟你求还是你跟他求？我给他求，哎，拿我那个湖人队总冠军戒指给他求的，就一个、哦、啊。节目录制，你都会陪在身边吗？因为现在是第一次嘛，那我肯定会，就是我肯定会不放心，会跟一下。但如果到后期熟悉了就还好。第二个综艺首秀表现感觉怎么样？有没有提一些意见？我觉得很好啊，我觉得他很适合。对，因为他的很多点啊等等啊，还是他综艺感还是挺强的。尤其你们是篮球的综艺嘛，就很专业。我一般都是以鼓励为主，就像他对选手一样，就是他一直跟我说，他说选手一定是要多去鼓励的。